宋江真要根据参考这个水浒传》108条好汉而产生的。是梁山泊是在哪里？原来在山东呢，山东境内的水泊梁山。现在山东境内的水泊梁山为大本营，他们是铲除恶霸，救济百姓呢。是去波及河北、河南、安徽、江苏、安徽、大江南北。江南有吗？好像是江北哦，河南黄河流域跟江北，江南可能没有，还要研究看看。只要是长江以北，还有黄河流域，黄河南北。介绍《三国演义》，介绍《水浒传》。